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纸片。本集视频要跟大家介绍一款简单的日式建筑，大面积的采光，简要的建材，是新手们休息时的最佳伴侣。首先用橡木原木盖出建筑基底，每根四格高，间距三格宽，想象我们将盖出一个方形的菜刀与手柄。接着用桦木半砖围绕橡木原木一圈，这个步骤是要方便我们盖出地板。补满橡木半砖的空白处，盖出地板，盖出楼梯。接下来我们要做出草盆装饰，用泥土围绕建筑一圈，把树叶放在泥土上围绕建筑一圈，用橡木地板门打开放在泥土旁边围绕建筑一圈。完成装饰后，我们继续建筑。先用玻璃片补齐橡木原木之间的间隔，每面玻璃三格宽两格高，在楼梯前放上橡木门作为入口。接下来我们要做出屋顶，先用桦木材围绕建筑顶端一圈作为屋顶基底，再用桦木楼梯围绕基底侧边一圈盖出屋檐，同样用桦木楼梯围绕基底顶端一圈完成屋檐，最后用桦木半砖补齐空格完成屋顶。一栋非常好看的日式建筑就制作完成。下面开始技术总结。第一，木材的类型不受限制，可以换成自己喜欢的木材。第二，资源不足的同学可以略过草盆装饰。纸片工坊的技术总结完毕。订阅纸片，这里总有一款属于你的建筑。